旧林乡嘉明村的村民们十多年来一直反对新的高压电塔设置在社区内，而为了表达民意，特别向立委孔文吉办公室来陈情反映。而在十号，办公室特别邀集了台电公司、秀林乡公所、花莲县政府以及村民召开了协调会议。而经过了协助之后，台电公司也提出新的方案，取得嘉明村高山土地的租用权之后来新建，五年内会把旧的高压电塔全部的移除。嘉明村的高压电塔在日据时代就架设在社区里面，十年前由于民意的提升，加上人口的增加，村民们就开始反映电塔能够远离社区，能够让村民们居住的更加安全。嘉明村长尤焕清并且向立委孔文吉陈情反映，来协助地方心声。十号，立委孔文吉服务团队并且邀集台电和村民们进行面对面的沟通，同时也获得台电的允诺，五年内就能够顺利迁移。那但是未来呢，台电它会走山上这个路线，也就是他刚才报告的哈，就是你这个山区这个路线，还有这个土地的问题，还有这个要架构的，还有要架设这个高压电塔，这个差不多要五年，啊，这个要五年。但是你如果说先把这个绿色的线拆除的话，就没办法供电，所以他必须要先完成这个橘色的这条线，啊，橘色的这条线先供电，然后同时呢，双管齐下，然后这个把这个线土地的问题啊，这个怎么解决，然后去架构，然后他们往山上迁。哦，就是我们现在已经有做好的铁塔，有做好的基础啊，哈，哦，那现在就先把它架线起来，送电以后，然后我们几个月内会把那个现在，啊，我刚刚讲那个民国33年做的那些老旧铁塔，把它拆除掉，啊，哦，拆除掉，啊，哦，啊，哦，然后我们会同步，啊，哦，会去，啊，哦，规划，啊，哦，会去那个开始就取得这个哈，哦，土地测量，然后取得土地，就是往那个山里面的哈，山里面的哈，哦，会把那个线路的那个迁移的那个规划的所需要的那些作业会同步进行，啊，哦，同步进行，啊，哦，那同步进行之后，然后啊，哦，这样取得土地之后，那我们要发包要施工，然后又要那个延架线哈，哦，还有一些中间要申请很多那个行政作业，包括水土保持申请这个哈。哦，那这个事实上我们就预估了哈，就是要五年的，大概要四年半的时间啊，那我们送电以后啊，那我们再来啊，最后半年我们就会把啊木就是这个图片上所说的这个橘色线会把它拆除掉。嘉明村长尤焕清表示，十年来村民们的诉求终于获得立委孔文吉的居中协调，获得台电正面的回应，还感谢熊乡公所先言田玉兴、乡民代表金云香、林玉龙的关心，让村民们常年的问题能够获得解决。记者中央学校报道。